這是離巴黎大概25公里遠的一個距離。這邊呢是愛圖王城堡。今天我們會帶大家走訪巴黎以外的幾個重要的景點。那我們先進去啦。這座城堡呢是建於16世紀的時候，文藝復興時期是建築的瑰寶。進來城堡之後呢，我們首先會先看到了一間小禮拜堂，這邊有一幅《最後晚餐》的畫作。不過這個不是達文西的真跡，這是由他的學生布置而成的。其實看起來他的工法就有點不太一樣。牆壁上的這一幅看起來好像已經有經過多番的修飾了，看起來像是拍美肌的那種感覺。在這邊有存放了許多當時的武器文物。那這間城堡呢，它也是羅浮宮的分館之一，主要是存放了法國的一些文學藝術。整個城堡的內部呢，其實都已經有重新翻修了好幾輪了。像它的這些壁畫，有一些都已經不復返了，沒有辦法呈現當時的模樣。這個都是已經重新粉刷過後的牆壁了。這邊的油畫都是已經又重新上色過後的，這些重新補過的油畫，每一幅都已經看起來像是開美肌。都有那種朦朧美的感覺，連耶穌的胸肌都變大了。在當時的年代，真的是很流行這種絲綢的畫作，好像到每一個城堡都可以看得到這個。在土耳其的時候也有非常的多這種，然後我們在丹麥的皇宮也都是這種絲綢的畫作。他吃我的手。发现了一间展间，觉得還蠻特別的。大家猜一下，這些瓶瓶罐罐到底是什麼呢？看，還有一個像關羽一樣關雲長的瓶子。看了一下介紹，原來這些呢，全部都是在裝香水的。從15世紀的時候，法國就已經是以香水為出名的一個國度，許多這種裝香水的瓶瓶罐罐。好香哦！這應該是整個城堡的鎮店之寶——紅珊瑚。在這一區也有許多精美的用品。這個湯匙，還有一個人躺在那邊。現在這是用蝸牛下去做的呢。那個海螺。與其說這是一間城堡，我倒覺得它更像是一間豪宅，並沒有像想象中的城堡那種華麗，是一間比較大型的古宅而已。現在來到了第二個城堡了，就是大概可以走30多分鐘。那這邊是尚皮城堡，這邊呢一樣，它是一間在中世紀的時候就已經成立的一間城堡，那則是路易14的表弟的一間城堡。那主要是有一些貴族啊、公爵的展覽。現在就在城堡這邊了。這間城堡的規模就跟剛剛看的那間完全不一樣，這個才是真的有像城堡的形狀啊，並不像剛剛那一間，感覺只是一間大豪宅而已。這個有非常大的一個護城河。不過它是在15世紀的時候建立，17世紀的時候改建為文藝復興的風格，裡面是採用洛可可的元素。光這樣想象，裡面應該是會蠻漂亮的。不過19世紀的時候有經歷一場大火，幾乎把整個城堡都燒毀了。那也是後來的伯爵的後代極力的把城堡修復，才可以重現現在的模樣給我們看到。那我們就一起進來參觀一下啦。內部呢都還是保有原本的裝飾，像這個鹿頭啊，這個就是在中世紀最常出現的一種裝飾品。
如果更兇猛的動物的話，就是像熊啊、狼啊之類的。这間城堡的动線蠻奇怪的，一開始進去參觀一樓，看起來比較像是一般民眾的房間，可能是給訪客來參觀的時候住的地方，並沒有很驚豔的東西。那現在來到了城堡的2樓，這裡才是正式的城堡的地方。这間城堡就完整呈現了當初生活的面貌，看起來都是非常歷史悠久的。這一間是一間王子的房間了。房间還蠻有趣的，它被稱為是大猴子室。整個房間是以猴子為元素的畫像，還有一些華人的元素。在華人的房間有許多的猴子，天花板啊，到處都有看到猴子的蹤跡。像這個猴子王，然後這是華人在供奉這個猴子，感覺有調侃的意味。這間呢，就是王子的寢室。不過不知道為什麼他的床已經被搬走了，現在裡面都只剩下椅子而已。連接的後方的這邊呢，是一間王子專用的大陳列室，擺着一些王子的收藏品。來到這間是波馬公爵的圖書館，裡面有非常多的收藏，有許多手抄版的藏書在這邊。古代的圖書室呢，都長得像是在哈利波特會看到的圖書館的感覺。古代都會有動物的擺設，現在就發現了一頭獅子，獅子的整件皮就掉在這邊，沉睡了幾百年了。那這邊是一間錄畫廊，主要是作為會客室、宴會廳所使用的，都還有保留當時的皇家的餐具。這間非常的明亮。還有非常特別的這種天頂的採光，不需要任何的電燈，它就已經會有自然的陽光進來，可以好好的在這邊欣賞畫作。天頂應該是有抗紫外線的吧，不怕畫作因為受到光線而毀壞了它的美感。因為是自然光，所以可以看得更清楚。在畫廊的後面幾間呢，就全部都是這些擺放畫作啊，還是藝術品的房間了，陳列着伯爵的收藏品。文藝復興時期最有名的就是人們開始瘋狂的作畫，不管是人形的畫作，還是戰爭，或者是宗教的畫作，在文藝復興時期都非常興盛。那在這間它一樣是沒有燈光的，一樣是靠着透明的天頂自然採光。現在帶大家來到了第3座城堡呢，是距離巴黎以北大概80公里的距離，大概要開車2個小時才會到這邊。這是皮耶豐城堡。那這間城堡呢，它非常的有名，它在許多的電影都有出現過。那這間城堡它是建立於12世紀的時候，它一直到了15世紀的時候，它才改建為這種文藝復興的風格。我剛剛有稍微查了一下。最有名的一部電影呢，應該就是在斯巴達的亞瑟王的城堡，就是在這裡拍攝取景的。好，我們一起進來看一下吧。
接風城堡這邊呢，早期是為皇室還是貴族的官邸，直到了15世紀才修建成像是現在這種騎士城堡的感覺。後來也融入了一些文藝復興的元素，一直到了19世紀的時候，基本上城堡已經面臨荒廢的局面。到19世紀末的時候，才重新整頓和開放給遊客來參觀。在這間城堡裡面，有許多都是以動物為造型的雕像，老鷹跟狗的結合呢。後面還有獅子跟牛的結合，許多這種自己幻想世界出現的動物，人頭蛇身，還有象頭鳥身。全部都是這種四不像的動物。城堡裡面就是會有許多像這種暗道，可以躲避敵人的追查。沿着這個小通道呢，來到了這邊。它的壁紙都是以動物要去做設計的，是豪豬吧？然後有飛龍，上面還有老鷹。真的，這一間城堡都是以動物做元素。看一下徽章這邊，還有2隻松鼠。這邊就是臥房了，這應該是早期貴族還是伯爵的臥房吧，比較樸實簡單一點，跟我們剛剛看的城堡就差了蠻多的。這間沒有那麼金碧輝煌，這邊呢也是很多動物的元素，這應該是蠶吧，還是蒼蠅，還有很多金龍，又是另外一條暗道了。這邊應該是在放護城河的橋下去的。在這間城堡裡面真的會迷路誒，彎來彎去的，而且有許多的小暗道，然後3不5時就會多出了一條樓梯可以上去，不知道去哪裡。他們在上面的都是沒有開放。最後來到了這間最大的房間，也是可以辦舞會啊、辦會議的地方，接待客人、接待貴賓。現在的話，如果想要來一個城堡的婚禮，也可以在這邊租借他們的城堡，舉行一場自己的城堡婚禮，就像周杰倫他們的城堡婚禮一樣，可以完成你的白馬王子或者是白雪公主的夢想。從大房間那邊走出來就是出口了，一出口就可以看到這隻大鱷魚在迎接着我們。這個是排水口，如果下大雨的時候，水是會從這邊流出來的，非常獨特的一個排水設施。它的水管就是藏在這隻鱷魚裡面。那我們今天法國巴黎3個城堡的行程已經結束了。大家對於你今年的城堡，你比較喜歡哪一個呢？個人是比較偏向於第2個，對，它的不管是從外觀啊，還是它的內部的構造，很驚豔的，是比較有像是皇室的感覺。那第3個城堡，它的城堡外觀也很漂亮，比較像是真的歐洲中世紀的城堡那種感覺。可惜它這個不是國王在住的，所以城堡的構造就沒有那麼的壯觀啊。也跟大家說明一下，我的這個巴黎博物館的2日票呢，我是在2天前的4點開通的，然後我抵達這邊的時候已經4點20了，今天剛好是最後一天，所以他們的機器已經感應不到我的這張票基本上是已經過期了。那我剛才說我開了非常遠的路，從巴黎開來到這邊開了2個多小時，然後到這邊大概才預期20分鐘而已。他看我好像也是蠻可憐的，他就把我的票收走，然後一樣是讓我進去，算是還蠻好的一個檢票員。推薦大家來到巴黎呢，至少要買一張2日票，這樣你在巴黎這邊基本上你的博物館的行程都可以暢所無阻。那如果你有像我們是開車自駕的話，不妨就也可以安排到遠一點的這些，看看這些中世紀的城堡。我在網絡上看大家好像對於巴黎郊區比較少有做介紹。今天影片就到這邊結束嘍。